来，我们看一下第3题，该版的这边啊。这个部分的题目呢，各位都会去算，可是常常你自己真正在算的时候，不是正负符号弄错呢，就是角度的值弄错。想一想在哪边错误哈？仔细听。第一个 cosine 阿尔法3/5 sin 贝塔1/4，你发现这两个值都是怎样？都是正的，都是正的。但是在这边，阿尔法是大于0度，小于90度，所以它落在第一象限，阿尔法是在第一象限。贝塔呢，大于90度，小于180，所以对贝塔来讲，它落在第几象限？第2。所以 cos 阿尔法它是正的 ，sin 贝塔是正的。但是如果到第2象限去的话 ，cos 贝塔就会变成负的。所以等一下，因为我要用 sin 的和解公式跟 cos 的和解公式的话，我必须把 sin 阿尔法跟 cos 贝塔找出来。所以我们分别把 cos 的贝塔还有 sin 的阿尔法呢，把它找出来。这边我们有2个做法了哈，你可以直接利用所谓的平方差的公式，平方和的公式呢去解。那另外一个呢，我会建议各位你就画直角三角形就好。第一个阿尔法角度，我画一个直角三角形出来。假设这个角度是阿尔法 ，cos 阿尔法5/3，阿尔法第一象限，所以5、3对面偏起4，所以从这里我可以知道 sin 的阿尔法就可以写成5/4，好，这是 sin 阿尔法。第二个贝塔的话，一样画个直角三角形出来，这个角度我们叫做贝塔。sin 贝塔是1/4 ，sin 是对边嘛，所以邻边很明显是4的平方减到1，跟到几？跟到15。所以这边我可以知道 cos 的贝塔会等于多少？4/跟到15。所以我是找出 sin 的阿尔法跟 cos 的贝塔出来的。接下来第一个问题，它要算的是 sin 的阿尔法加上贝塔。这边有一个地方漏掉了，这个要加什么？负号，这个要加负号。为什么？贝塔第几象限？第2。第2的话，垂直的对边我们叫做 y 坐标嘛，邻边我们叫做 x 坐标，所以第2象限 x 坐标应该是怎样？负的，所以加负号。好，那第一个问题，sin 阿尔法加贝塔，我们把公式背一下 ，s 开头 ，s7 所以 sin 阿尔法 cos 贝塔，这是加，所以这里也是加 cos 阿尔法 sin 贝塔。好，把这道值带进去 ，sin 阿尔法5/4。好，我们有个好习惯，每个值我都写一个括号，免得到时候有正负符号你漏掉了哈。cos 贝塔在这边，负的4/4根号15，加上 cos 阿尔法5/3 sin 贝塔1/4，所以合并起来分母都是5乘以4多少？20，所以这是20/负4根号15，加上20/几？20/3，所以合并的结果20/几？负4根号15，再加几？加3哈。这边4跟20就不用，我们把它写成一个分数的形态。所以这第一个小题我找到我们要的值了。第一个小题，我把第2小题也讲完，再来抄哈。第2个小题的话，它要算的是 cos 阿尔法加贝塔，所以如果是 cos 的阿尔法加上贝塔的话，它应该怎么写？应该怎么写 ？C 开头 ，C SS， 所以 C SS， 这里加，这里要取减，对，开始带 cos 阿尔法5/3 ，cos 贝塔在这里，负的4/跟到15，减掉 sin 阿尔法5/4 ，sin 贝塔1/4，所以合并以后，这边等于20/负的3跟到15，减掉20/4，所以合并起来变成20/负的3跟到15减几？减4。你会发现老师把负号都放在这个地方。如果把它放在外面的话，就写出来整个答案的写的就不一样哈。所以一般我们在写的时候，如果写成分数的正负符号，其实上就在分子上面把它表示出来。好，这2个例题实际上，老师觉得这2个例子比较不好，因为解出来的值漂不漂亮？不够漂亮。我们希望它是一个分数，
简单的一个真分数或者是假分数都没关系。可是这里带有无理数了啊，不过也没有关系，因为如果它是无理数的话，其实在解的过程里面，我们所用到的一个公式啊，sin公式也好，cos公式也好，我们都按照原本的方式。你记得你要写答案之前，把公式列一遍，一个一个去带，比较不会带错位置。这是一个技巧哈，免得到时候考试的时候你可能会带错位置。所以把公式写出来对你绝对有好处。你把它抄一下，然后呢，把类题第3题呢，利用这时间动手做做看。